从今往后，你只是三界一个普通精灵，纵使至亲相见，见面不舍，世界再无神女。 你是何人？你果然还在生我的气。我之前欺骗你，伤害你，做了那么多混账事，让你伤心，让你失望。你生我的气也是应该的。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明白。 小兰花，站住！ 你这人好生奇怪，我与你素不相识，你却一直跟着我，一再说些荒诞不经的话，实在无礼。 小兰花，我知道你心中有气，你可以打我、骂我，你哪怕刺我一剑也行，一剑不行就两剑，两剑不行就十剑，只要你能解恨。但你别这样不理我。我是西云，是西兰族的神女，不是你口中的小兰花。小兰花。 小兰花，你不想理我没关系，我会一直在这守着你，等到你原谅我的那一天。